好的，我们继续讲怎样提升人的灵命。当我们有教友、有孩子、有成年人，我们探访的，我们想帮助他们去更爱主，提升他们的灵命。刚才我们说到找一些时间，我们讲到就是去恩典给我们力量。我们也是非常宝贵。我们讲圣经的时候，就讲出神怎样看重我们，将我们生命怎样提升然后，所以我们侍奉的时候是宣扬神的美德、他的美善、他的恩典。这样的话，人就看到神这么真实。我们也讲出真实的情况。我自己信主的时候，很留意到这个光明好像马上进来，我好像看到光一样。然后有这种动力，很渴慕亲近神、尊崇神，这个渴慕在我的里面，我觉得是神在放这个动力放在我的里面。然后当我愿意侍奉神的时候，神就为我开路。这个就是神在我们每一个生命都有的，越亲近神、越尊重神，这种动力就越大。我们渲染神这个美德，人听到也会说。是啊，神也在我生命中做工，就是我以为可以，就是不理会神的声音，但其实不理会神的声音是最愚蠢的，因为这个声音是能够帮助我们，因为我们太多被人教训了，父母教训、老师教训，我们听了没有兴趣，所以听了不想听，但如果我们听到恩典。因为很多人教训人，就是说你要做什么，你要做什么，你没有做什么，你真的做得不好。但我们听到神是常常告诉我们神的美善的时候，我们常常看到神的美善，我们就有动力说神啊，你这么美好，我就要渲染你的美善，你的怜悯啊。这里上面我写了神的恩典啊，他的救恩，他爱我们，接纳我们。怜恤、怜悯我们，安慰我们心。我们多少次祷告得到神的安慰，真的很真实的。他也更新我们，有没有发觉灵命？就好像某一个时候就提升了，听到某一篇讲道，或者是看到某一个见证，或者是某一个经历，突然就更爱主了。这个就是神提升我们的生命，也感动我们。有些时候就感受。哇，你的爱这么大，我的心真的很感动。我告诉你，我随时随地都会有感动。我一想，神，这个感动就来了。耶稣啊，你常常都感动，这个感动就马上来，因为我的灵跟神是很相通的因为我习惯思想他的恩典，常常爱慕神，从早上到晚上，不停的爱慕神。我去洗手间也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这还没出。你看到我开始马上就说哇，神真美好，耶稣真美好，这是从我里面流露出来的。我们有这些感动，都是神做工。我就说神啊，你真好，你将美好的东西放在我的里面，你将好东西放在我的里面，你真美好啊。然后他带领我们怎样安排我们的侍奉。怎样安排？我们遇到某些人给我们机会，也有神的陪伴，神也安排其他人跟我们陪伴我们，也保护我们。我经历过很危险的情况，差不多有交通意外，不知道怎么样，可以神这么保护我有一次在高速公路，在外国的，这个路面没有雪的，但。有一个地方我不知道怎么样，因为当时是冷的，但没有雪。但有一个地方突然这个车就转，从一条线转到另外一条线，又转到第三条线，然后后面就有一部很大的货车冲过。如果当时骑半秒钟转，已经被这个货车撞到，撞完全的粉碎了，已经马上去了天堂了。这是神保护我。如果当时我去了天堂，就没有今天的教导。我感谢神，哈哈哈，神也供应我，神供应
为我预备这个宣教事工，人看到我们的事工就很愿意奉献，所以我能够帮助不同的事工都是神的供应，然后是恩赐能力，我们越侍奉越多恩赐，我感谢神，各方面的恩赐都赐给我们，你们发挥也会提升的，然后很多的教导。现在我的教导都是送给你们，你们可以免费使用，没有版权，可以免费使用。神也训练我们，给我们不同的机会，但我很多时候是主动的训练自己。我看到有些人讲到很有力量，为什么有力量呢？他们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呢？我就主动的留意，然后我主动的帮助自己这样行，这个就是神。训练我能够自然的训练自己，然后赐我们机会去发挥生命和侍奉。我认识老师是恩典，对我是恩典，对他也是恩典，为我开路，去祝福。奇妙的计划，我一生人都看到神很奇妙的计划，给我很多的教育，很多的祝福，很多的陪伴，很多的同工，也赏赐。也有新天新地，我想到神的恩典，我就非常的感动。所以，我们常常活在恩典中，我们的生命，整个生命就发觉，我是非常蒙福的人呢、啊。神的恩典属于我，神的恩典够我们用，而且是超越我们需用的。我们去尝尝这个状态，我们分享任何的经文，人都看到神的美善的时候。人就会说神真美好，我也要你的神呢、啊，我也要你的喜乐，我也要你的神的同在在你身上，好不好啊？我希望你们都一方面去听我的内容，也感受我的灵，让你的里面，你里面一边听的时候一边感激神，欣赏神的作为，你这样的话更领受，你会。你出去的时候就会说神真美好啊，哈利路亚，你就会就喜乐的走出去。我希望我们都是这样。然后好像儿女能够欣赏母亲的话，母亲非常的开心。我们也这样欣赏神的话，以神为乐。他说：“你真的是以感恩为祭献给我，我喜悦你的献祭。”这样的话，神就喜悦我。好了，这一点对很多人很重要，就是讨神的喜悦是不难。所以，当我们尊重神，我们可以喜乐，因为神喜悦了，神很开心的。一个罪人悔改，天上也要降为他欢喜的。路加福音15:7。一个罪人悔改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已经完美呢？不是，他是刚刚开始悔改，神已经喜悦。那有些人以为这个经文当时讲到刚刚信主人，其实如果一个刚刚信主人悔改，天上会叫欢喜。那一个牧师传道已经传道很多年，然后说啊，我需要进步，我需要建立与神的关系，我们悔改，你觉得神会不会开心呢？会开心的，他不会说已经做牧师很长的时间，我不要开心了，你这个太频繁了，不会。普通一个人信耶稣悔改，他都喜悦。所以，当侍奉神的人悔改，他说：“我喜悦你的改变，因为你的改变会影响很多人的。我使用你的，然后你藏在我的里面，我必定回应，我不会轻看你的。你不是没有重要性的，你非常重要，所以我必定常住在你的里面。”我停留在你的里面，我不会离开你的。然后神在哪里？因为神的同在就有生命，神就是生命，他是生命的源头。他在哪里，哪里就多结果子了。你的平安喜乐就涌流出来，不停的涌流出来，你的生命就涌流出爱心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然后有一次有一个。妇人站起来对耶稣说：“圣女和濡养你的有福了。”耶稣说：“是啊，但却还不如听神之道而遵守的人有福。”玛利亚有没有福了？有，很有福啊！
玛利亚看到耶稣怎样长大，怎样有神的同在，她真的她是有福，而且在她怀胎的时候，她问以利沙伯问安的时候，圣灵就马上临到以利说沙伯身上和约翰世洗约翰身上，他就被圣灵充满。你想一想，玛利亚的圣灵充满是什么状态？上去怎么有？但这个福气不如听神的道而遵从的人有。很多人就觉得爱人有什么重要性呢？不要爱人了，爱人太付出代价了，太多代价了。但如果我们想到耶稣说你爱人，你的福气比玛利亚更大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说，我愿意遵从神所有吩咐，因为是神感动我去遵从他。当我遵从他，他是非常的喜悦，他非常的开心，他必定提升我的生命，他必定帮助我去到更高的层次。而且这个经文，马可福音9章41节，这个跟这个马太福音10章这个经文，将一杯凉水给一个小姐，这个经文。解释这个小姐是谁？这个是解释圣经，因为这里说什么？凡因你们是属基督，给你们一杯水喝的，这是将水给基督徒，或者是给非基督徒带领他们信主，为了天国的缘故，好行为，这神的天国的好行为，不但是做好事。去帮助人进入神的天国，或者是在天国里面讲经，这样的话，神就喜悦了。你做最小的事情，就是有一个教友在你的教堂里面，你看到他有重担烦恼，你走过他旁边，你对他说：“你近来怎么样啊？有什么事情影响你啊？我看到你好像有些不开心，我为你祷告好不好啊？”我不去问他，就是说为你祷告好不好啊？我看到你的不开心，他说好，然后他可能会告诉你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用一种柔和的方法。我有另外一堂是讲到怎样柔和说话的，就是不是说你有什么我需要你为你祷告，你告诉我。但他可能不太愿意告诉我。但如果我说我看到你的情况，我关心你，我感受你里面有些不开心，我想为你祷告，用神的安慰来到你身上，好不好啊？他可能就会马上已经有感动了，告诉你的情况，我们就是将一杯凉水给一个小子，神就很喜悦。你越坐在也鼓励教友都做这些好事，在基督徒身上，神就很喜悦。所以这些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做最少的事，神已经喜悦。神跟人不同，有些孩子考试不好，不合格，然后父母说你不合格，你没有用啊。后来他努力了，合格了，父母说你不要以为你很厉害啊，你还是仅仅合格啊。然后他进步了90分了，你不要以为你90分很厉害啊，还有人比你更高啊。你曲线有跌下来了，下一期可能有不好了。然后你99分了，他就说你99分差1分就100分，你还不能，为什么还不能做到100分呢？你做到100分，他说你要小心，你要努力啊，否则你下一期也不会有100分。就是人总是看到人的不好，是不是？所以从人来的鼓励欣赏多不多呢？不多，因为人都是看到我们不好。传道人其实做了，有没有做好事呢？有，做了很多。但人不是看到他们的好事，人是说你讲道太长了，你讲道太沉闷，太长了，太沉闷了。就是说，人看到不好的地方，不是看到好的地方。但神不同的，神是看到我们好的地方。如果有一个人，他每一次见到你都说：“哇，我看到你好的地方，我很欣赏你，我很喜欢跟你一起。”你会怎么，有什么感觉？
你就很喜欢这个人，这个人做朋友真好，真好啊，是不是？神就是比这个朋友更好，所以这个让我明白这个教导的时候，其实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教导，是神教导我的。神给我这个教导，我心里非常的感恩。神啊，我感谢你，你给我这个教导很重要，也会鼓励很多人。他们都会知道，我们遵从神，神就很喜悦，所以我们为神做什么好事都可以很开心。所以我从早上到晚上，我都说感谢神，哈利路亚，你就很喜悦，我也开心，哈哈哈哈哈哈。神喜悦，我们应不应该开心啊？他因我们喜乐而欢呼，神在哇欢呼，但我呜，神这么开心，我怎么可以？我还是做得不够好啊！神不是这样看，神是看到我们做了什么好的事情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别人做了好的事情，我们就欣赏的，是不是？圣经是这样鼓励人，是不是？神不是说你救了10个人进天堂，我就欣赏你，不是。神是说预备粮水，这我希望这个成为你的喜乐的秘诀。做什么小事神喜悦，所以我也喜乐。有些人是这样的，他不停做啊，不停做，不停做，我要继续不停做，这个没有错，但他从来没有因为这个原因喜乐。他说我不要骄傲，我不去做得很大。我不是说我骄傲，我是说我做得很小。但神是这样喜乐，他在笑，为什么我不笑了？而且是神的旨意，你们要靠主喜乐，或者是原文是你在主里面喜乐。其实中文翻译有不好的地方，你要，原文没有这个要的，在主里面喜乐，在主里面喜乐。中文通常都加这个要字在哪里？我们就可以整天喜乐，这个是神的旨意，我们可以整天喜乐。如果基督徒都整天喜乐，你的教堂都充满喜乐，每个人都充满喜乐，我会告诉你，所有人来到这个教堂，大部分都留下来，他们会说这里真开心，真开心，哈哈，哈路亚，哈哈哈哈哈，好了。你们可以跟我这样笑的，好了，我们要帮助人的灵命，首先我们自己需要改变。首先，我们深深的相信神是美善。我听过不少人说神对我不好，神会待我，没有对我好，神祝福其他人，但没有祝福我。有没有听过这些话？神没有帮助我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祝福，但他们没有看到这些祝福，他们就是看到我想有的你没有给我，其他有的都是应该有的，但我想要的你没有给我，他们就埋怨了。但我是说，我越看到神的美善，其实我生命也有困难痛苦的，我生命中有了。我感谢神了，现在越来越少了。我以前曾经经历很多的困难、痛苦，但我这个困难其实对我有益处，因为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得益处。在逆境的时候，我更抓住神。我当时是开始这个习惯，洗脚的时候啊，做什么事情呢，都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耶稣。主耶稣爱我，就常常活在神的爱中，神就给我力量。我越来越深深的相信，我看整个生命都是美善，我看到很多人的生命都充满美善。这个姐妹，她以前是有忧郁症，想自杀，她的丈夫离开她，带了她的儿子，她有癌症，然后好像绝望，但她信耶稣之后还是有忧郁症，轻松一点，但还是有忧郁症。然后神感动他，他网上看到我的影片，来到我这里，然后他改变，他就开始，他仍然留在他的教会，因为我不是叫人离开他的教会的，他有他的教会，我鼓励他在他的教会怎样发挥他的生命。他就起初教会的人都没有留意他的，但后来看到他。
帮助人了，带人带了很多人信耶稣了，带很多人去教堂了，他们就看重他，而且他很有动力，很有动力，他来了这里帮助老师，是一个很忧伤痛苦的人，但神就要使用他，提升他，这个就是奇妙计划。但这个奇妙计划不是在顺境中来的，是逆境中来的，是在困难中来的。所以逆境不代表是不好的，但我们就相信神总是美好，他作为总是美好，神能够更新人，神能够做伟大的事情。所以我们说神啊，你真的伟大，你做的事情真伟大。然后持续被神更新改变，是常常每一天被神改变，每一天更有力量，每一天起床。赞美主、亲近神、祷告都有力量，能够享受神。很多人不懂得享受生命，吃东西不开心，旅游不开心。很多人旅游是这样的：哎呀，这些食物不好啊，留在家中更好啊。这个地方啊，人说这么美丽，都不是这么美丽。有没有看到这、听到这个经历？其实他们就是喜欢比较。你问他这个地方有没有好的地方？有，但为什么不说了？啊，这个好的每个人都看到啊，所以要说不好的地方了，就是去到好的地方没有享受。其实你现在做这些，你可以享受的啊，你不要，我就享受听到，享受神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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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哈哈哈哈，生命就有美好的见证了，所以这个改变人，首先改变我们整个生命就有美好的见证。第三，从神得力，有力量，有属灵的力量，属灵的智慧，讲得到有力量，但不是强迫人，不是逼迫人，而是很轻松的柔和谦卑。耶稣说什么？耶稣是不是说我信你暴躁？耶稣说什么？我是你柔和谦卑，他是柔和谦卑的。我们也从神得力，柔和谦卑可以改变人。但有些人以为必定要骂人，人才改变。有强壮的属灵生命，有些人觉得强壮的属灵生命很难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可以有强壮的属灵生命，为什么呢？你马上依靠神。神喜悦，我就可以开心，我就有力量。我现在与神已经很好的关系了，因为我信靠他，他喜乐，我也喜乐，就可以开始了。有些人以为要等很长的时间，等很长的时间才能够属灵有力量。其实现在你相信，我亲近神，神喜悦，我马上有力量，神也喜悦，我也开心，就马上有力量。但这个力量的深度需要时间建立。例如，这个祷告马上经历神需要时间，但你知道，无论怎么样，你祷告没有什么经历，神还是在做工，你就感谢神，神在做工，你知道神在做工，你就有信心，神喜悦，我就开心，你越开心就越有力量，这样你的属灵生命可以马上就有力量，所以你回到你的教堂，你告诉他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现在感谢神，神在笑，天使在围着你，天使很喜乐，所以你也可以喜乐。你喜乐，你就有力量，神也喜悦你，你的生命就提升了。马上神就喜悦你说，神就说你是我所喜爱的儿女，是不是很难呢？不是很难呢，现在就可以开始，但。我们可以慢慢进步，更强烈的神的同在，更强烈的属灵生命。但现在已经可以很强了，感谢天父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而且有动力，我感谢神了。自从我经历圣灵充满，当时是这样的，这个步调教会我很熟，马上我感受力量，好像电流一样进入我的里面，同时是极大的爱，极大的感动，我马上哭哭了。非常的感动，神啊，你的爱这么真实，这么，哇，怎么可以这么大的爱？我就哭了很长的时间，
我就说我不知道可以建立这样精力神，我就开始用很多的时间亲近神。我希望你们也是这样，我就很有动力。我就发觉我会员祷告，很多人就经历神，很多很多经历神，我就有动力，我不要停止，我不要停止，我不停的被神啊，可以被神使用，神会为我们打开这个路，就有动力，而且有智慧，怎样教导？其实我一边讲一边，神很多时候给我新的教导，一边讲一边有新的教导，也有能力，谢主，哈利路亚。然后第四，熟悉和应用圣经，就是将圣经的话语藏在心里面。你有兴趣就能够藏在你的心里面，没有兴趣的话，你读很多次都忘记。但你看到哇，他一杯凉水，感谢主，不能不的赏赐，你就记得了，你就放在记忆里。任何经文你看到哇，这么真好，你就放在记忆里。然后你将所有的教导融合起来，一方面看到神的美善、神的能力，神看重我们，也看到我们尊重神，神怎样喜悦，神怎样提升我们，也看到罪的破坏性。我同时说，罪有破坏性的，不要犯罪，恐怕你教育的更加厉害。尊重神是最蒙福，顺着情欲撒种的，必从情欲受破坏。我知道，所以我将这些都融合起来。我讲的时候，随时就讲到神的美善，我们尊重神最好。但你走世界的路，你必定受苦的，因为神是掌管一切，你不能逃脱他的手的，你不能逃脱神的眼目。他知道谁是不冷不热。圣经说什么了？不冷不热，神要将从他手口中将你吐出去。他说了，他说了。他是不是真的这样做了？他的话是不是真的？是真的，所以我们需要明白，是真的。但我不是惧怕，而是说神的路最美好，热心爱主最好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了，然后用圣经简单而实际的帮助人，很简单。我讲的话很简单，感谢主啊，然后。实际的，怎样处理罪？怎样处理？留意到里面的动力，圣灵怎样感动，就马上回应神。很实际的，怎样处理里面的罪？罪的意念，其实我会讲啊。然后第六，长期保持圣灵充满。当你发觉亲近神，马上有平安，有力量啊！刚才我说的时候。马上这个爱就来了，这个喜乐就来，这是你每一天保持的话，我刚才说长期保持神做，马上圣灵就充满我。你每一天这样做的话，你每一天都在神的同在，这样的话你整个生命就改变。长时间思想神真美好，哦，耶稣。其实当我带你敬拜的时候，你可以录音。录音回去听，听了你就可以了，随时跟着去赞美主，然后你就长时间保持圣灵充满，长时间爱主、亲近神、感激神，而且不但是经历神，我们就出去怜悯人了，有这个生命，然后怜悯世上的人和没有力量的基督徒，很多基督徒没有力量的，我们就怜悯他们，不去批判。我们不需要定他们的罪，我知道他们，其实他们觉得很无助，没有力量，所以我需要怜悯，不需要批判，然后深信当自己亲近和尊重神，神必定喜悦，我就每天喜乐，哈哈哈哈哈哈。这里讲到这个侍奉人员的生命，我们再看啊，第一，深信神很美善，里面很多恩典；第二，持续的被神更新改变，从神得力，熟悉圣经，应用圣经，不但是教导人，自己也应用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敢犯罪，为什么呢？我不但教导人不要再犯罪，恐怕你教育的更加厉害。我不敢犯罪，因为我知道圣经所说是真实的，我知道犯罪必有破坏性，所以我不敢犯罪。
我也不敢发怒，因为这会破坏我的生命。我不敢允许情绪控制我，因为这个会破坏我的生命，所以我就有动力应用出来，然后处理生命所有的罪、所有负面的东西都处理，所有的垃圾长期保持圣灵充满，然后怜悯人，也深信我为神做任何事情，神都喜悦。这个是我们基本的第一步啊。好了，这个动力，神给我很简单，四点动力很简单。第一，神掌管一切，我们的生命每一步都在他的掌握里面，我们不能逃脱，没有人能够逃脱神的眼目。很多人以为他们能够逃脱神的眼目，他们说等我快死的时候，我就会侍奉神了，退休的时候我就侍奉神了。他以为这样的是最聪明的，我有世界也有神，但其实他们是愚蠢，因为他们是浪费了他们年轻的时候。我感谢神，在我年轻的时候，我愿意学习很多，所以我的生命在年轻的时候进步很多。然后在神的手里面有大能大力，使人壮大强盛，都出于你，而且世界和其中所有的都属耶和华。然后神很爱我们呐、啊，他因我们喜乐欢呼。然后第三，他。所有爱他、亲近他、遵从他、侍奉神，必蒙神喜悦。爱他的时候，必定为我们预备眼睛，未曾看见的恩典。然后犯罪必有破坏性，整个生命就破坏。那你选择，如果神是这样掌权也爱我们，你选择哪一条路？遵从神还是浪费你的生命，还是被神惩罚，还是蒙神的祝福？这个很简单的四点的动力，希望你放在记忆里，能够鼓励人。你愿意走哪一条路？有些人以为我在世界找钱、找老婆、找老公啊，你要不要不要理我？然后我啊在教堂就去听一听到，但他们没有想到，这样的话他们不会找到好的老公老婆的，因为他们在世界找。你跟从神的话，神为你预备最好的。